前不久 ，Ultima 硬币登陆了 CoinW 加密货币交易所。根据 CoinMarketCap 的数据 ，CoinW 交易所是世界加密货币交易所的50强，日交易量高达10亿美元。6年来，该加密货币交易所在全球积累了700多万用户，在全球交易所中排名第8名。在本视频中，我们将向您介绍如何在 CoinW 交易所中注册、充值和购买 Ultima 硬币。首先，您需要在加密货币交易所进行注册。访问交易所的网址，并点击其右上角的 Register 按钮。您可以通过2种方式在交易所注册，使用手机或者电子邮件。在本视频中，我们将展示如何使用电子邮件进行注册。请输入您的电子邮件地址并设置密码，然后点击 Send Code 按钮。接下来，您需要完成一项简单的任务来完成验证。验证完成后，您将会收到一封带有验证码的电子邮件。复制该验证码并粘贴到相应的地方，勾选同意使用条款，然后点击 Register 按钮。现在您需要充值您交易所的余额，请在顶部菜单中选择 Wallet Deposit， 在打开的页面中选择要充值的加密货币和所需的网络。视频中我们将以 TRC20 网络的 USDT 为例进行展示，这时会出现一个充值的二维码以及一个可以复制的地址，您可以以任何您方便的方式将加密货币发送到该地址，等待交易处理。处理完成后，您会看到钱包的余额增加了。现在您可以下第一笔订单了，请在顶部菜单中选择 Trade Spot， 点击3条横线的图标进入搜索的部分，在搜索栏中输入您想要购买的加密货币的名称。我们来搜索一下 Ultima 和 USDT 的交易对，点击搜索栏中的交易对，该交易对的图表将打开。您可以按市场价格及当前价格买入 Ultima 硬币，也可以根据您想要的价格设置限价订单。您还可以设置止损限价订单，这样就可以同时设置止损价和限价，以控制交易的执行价格。选择所需订单类型，如果您选择限价订单，还可以指定购买 Ultima 硬币的价格和购买 Ultima 硬币的数量，然后点击 Buy Ultima 按钮。完成了，你已经成功在 CoinW 交易所购买了 Ultima 硬币。要使用这些硬币，您需要将它们转入您的 Smart Wallet 钱包中。